我叫阿布迪列艾兹兹，我是一名裁缝，同时也是父母眼中懂事的孩子。我每周都会来帮助父母卖瓜。挑选西瓜的时候需要注意，西瓜的表面光滑，纹理颜色很深。最重要一点，拍打西瓜等声音。这就是我的父母，他们是瓜果批发市场的常客。接下来，先带大家转转瓜果批发市场，有本地产的瓜，有扎实的瓜，有拔出的西瓜。叶城县交通发达，资源丰富，不愧为昆仑第一城。挑选甜瓜，先闻瓜的味道，闻一下瓜皮的软硬程度，硬的瓜较甜，全世界没有一个质量差、广告价格便宜的产品和商家能够长久存活的。这就是我父母能够一直做瓜果生意的原因。他们对于瓜的品质要求十分严格，从不欺骗客户，客户都非常信任他们。这次制了30吨的西瓜，市场上到上午的11点钟，瓜农就回去了，剩下就是商家在等待着客户购买，还有一些西瓜和甜瓜没有卖完。我去帮助父母到小区门口出售。由于城市人口越来越多，工作日益繁忙，到小区门口最为合适，而且社区也支持低碳经济。我工作其实也忙，但是我愿意抽出时间去帮助父母，辛苦操劳一生的父母，给予我的远不止生命，还有他们做事的执着、待人的诚信。